突然某一天，世界仿佛按下了暂停键，计划赶不上变化，生活的节奏被迫不断的重写。珍惜当下这一刻，要说的话，做的事，给予的爱，都立刻去实践，不要有遗憾。既然这样，不如我们今天见。人生如一期一会，人间却一天一变，今天我们就不如约在今天见。别等到人事已非，才活在追忆里面，别再等，不如我们今天见。可是幸福在吗？我用孤单的心想念他，就算再远我都不会嫌麻烦，找勇敢。今天以后，我定义我的远方，我才不曾寂寞。消灭，给我安慰，抱着我哄我入睡。我的世界每天笑笑到累，累得很满足才甘愿。你把孤单消灭，都消灭，全都消灭。给我安慰，抱着我哄我入睡。你的笑容我一定很宝贝，从今以后。